半夜是不是常常听到冰箱突然发出嗡嗡声？原来如此。其实大部分情况下不是冰箱坏掉，当冰箱内部温度升高，压缩机就会开始运转降温，等温度恢复，它就会停止。所以偶尔听到运转声，通常都是正常现象。你家的冰箱也会突然有声音吗？